今天我们是530公里比赛，530公里比赛呢，我上了10只鸽子。今天的风很大啊，今天的风现在这个风是5、6级的风，湖的水面上的阵风是7到8级。那也就是说，今天我的鸽子啊，即使是回来，那么也是要走巢湖市区过来啊，因为这个巢湖水面上浪都是白的，7、8级的风。那鸽子也根本就不敢从那个巢湖水面上过，那我呢也只是等巢湖的鸽子到了以后啊，才可以看到我的鸽子，又要多飞20多公里了。我们今天放的是530公里，是7点半开笼的，在1点多钟吧，啊，他们距离近的应该能见到鸽子，我安心的等待吧，等他们都到鸽子了。我再上来看一看都不迟。巢湖市区已经到鸽子了，今天的分数1700，就看我的鸽子什么时候能到吧。好，朋友们，终于我的第一羽赛鸽啊已经进笼了。刚刚才回来的鸽子啊，暂时排名32名，也不错了啊。这一羽鸽子，哦，这一羽鸽子是那个工棚76米，配那个1000公里6名的出的啊。它这个长距离的鸽子飞着短途，今天也还可以，32名，目前排名32名。第二羽鸽子又回来了，目前鸽会才到50几只吧，刚刚看了是52只啊，我这只鸽子又到了。因为我这个空区太吃亏了，我比巢湖市区的鸽子要多飞20公里，太吃亏了。我的第3羽鸽子啊，就跟在第2羽鸽子后面就进来了。这2羽的排名是63、68，开始了一只，现在看是34了啊，刚刚报道的时候32。朋友们，第4羽鸽子回来了啊，这羽还是指定的鸽子啊，那个汤都没得喝了，已经都有回来70、80只了，他现在才回来，太不争气了。现在我们俱乐部已经到了103只鸽子了，我刚刚和朋友在聊天，我都没看，我有2只鸽子已经进去了，第6只鸽子、第7只鸽子已经进笼了。朋友们，我从第1只是1点03分。扫描进笼的，到第8只是2点10分，回来8只，现在就没回来了啊，已经40分钟了，现在还没有鸽子回来。我最希望回来的鸽子还没回来，就是上一次500公里飞的那个42号，啊，是我那个双冠鸽王冠军的儿子啊，他没回来，期待着他能回来。因为今天的风太大啊，5、6级的风，阵风7到8级，这风太大。他那个是小体型的，他和他父亲一样啊，是身材娇小，太小了。小体型的鸽子，像今天这个大风反而飞不快。现在都是4点半了啊，从2点10分那一只鸽子回来以后，就再也没有回来鸽子了，飞得一般般啊，也最好的名次是35名。还有一个64名吧，还有2只鸽子没回来。好的，朋友们，今天530公里的比赛的情况啊，也就是这样。谢谢朋友们关注，谢谢朋友们对我的支持，下期见。